比利时啤酒和中国的茶文化是有很多相似的，比利时啤酒必须要用同样的杯子，所以我开了一家这样小的酒吧，我想宣传一下这样的啤酒和朋友们一起分享。有那么多中国人喜欢比利时啤酒，你们应该为你们的啤酒感到骄傲。Le monde entier est fier de nos bières. Maintenant, c'est à nous.